比特币还会上涨吗？挑选山寨币的关键是什么呢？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先看到比特币的周线图，我们可以发现呢，目前比特币是正处于一波周线级别的上涨。我们在经过了周线的调整之后呢，我们正开启一波周线级别的多头。那在我们前面25000一直到74000的这一波呢，它也是周线级别的。那我们的上涨呢，会跟前面的上涨是类似级别的，并不是说它上涨的价位会相同，但是它的级别是一样的。我们可以再把级别切小一点的，到日线，我们可以发现呢，其实目前我们只是在创出新高之后，创出历史新高之后的第一次回调。我们这一波的上涨加速呢，我们是自从67000开始，那我们后面呢产生了一波小回调。目前这个小回调，其实它的级别还是比较小的。而且它看起来也是还没有回调完啊。不过我们可以往前复盘一下，我们在过往呢，但凡我们走出一段趋势，但凡我们创出了新高之后，上涨以来的新高，我们后面呢其实都有一段回调的行情。回调过后呢，它又再立刻往上走了。你可以观察一下，当我们在这段牛市开始的时候呢，我们是从15000左右开始上涨的。那我们从第一波上涨之后，我们中间也是经历了回调。回调完之后，我们又走了第二波的上涨，然后我们到3万之后，我们的上涨才告一段落。那我们当时呢，也是创造了我们阶段性的新高，也就是上涨以来的新高点没问题。那我们中间有一段回调没错，那这段回调呢，就是一段小的中继好，那我们再来看当时我们在突破3万之后呢，我们也是出现了新高，上涨以来的新高。我们第一段其实就已经走了不短的距离了。然后呢，中间也是经历了回调之后，我们才又开启了我们第二段的上涨。所以你可以观察到但凡我们突破了新高之后，尤其是我们现在的历史新高，我们上涨完第一段，它中间都是有比较强势的调整，之后我们又走了第二段的行情。那如果说我们在第一段，我们就轻易的下车，我们就轻易的把仓位放手的话，那我们就会错过我们第二段也是非常棒、非常加速的上涨。那我们还可以看到呢，我们在创出49000的新高这一段它中间也是有经历过比较短暂的调整的。当然，这个调整都是非常强势，它其实都不太往下走，它就是走的比较横一点这样子而已。然后你可以看到，我们后面呢又进行了第二波的上涨，后面才进行盘整那我们现在其实也是上涨以来的第一波，我们现在只是在突破之后的第一波调整而已。那我认为地位呢，跟我们前面的这种调整它其实相当的类似。如果我们想要吃到第二段的话，那我们就必须忍耐一下我们上涨过后的第一次的调整。它至少在我们过往复盘来看呢，都不会有太大的问题。而且我们目前的调整，它其实也都走得非常的强势。因为你要想象一下我们从底部走上来，我们其实涨得非常非常多了。我们从49000到现在，其实已经涨了超过100%了。那我们有非常小的这种回调呢，其实完全对这段上涨不构成威胁的。不过呢，我们目前的 ETF 在昨天的数据，或者说我们最近呢，它确实会出现一点点小状况。你可以看到我们在昨天它确实已经结束了流出，我们25号流出4亿，26号流出1亿，那27号呢，它流入了1亿。我们确实已经结束了流出，在过往我们但凡结束流出，它都是我们下一段的起涨点。只不过呢，我们27号这天只有流入1亿，其实1亿它是非常非常小的流入数字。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历史每一天的流入图，我们可以发现1亿这样子的流入量呢，它完全是微不足道的，完全对市场产生不了什么太大的影响。而且呢，我们上次流入那么少已经是1个多月前的事情了。我们在这一段的流入潮当中呢，从来没有那么少的流入量，我认为这是一个小小的隐忧。因为我们但凡要出现这种疯狂的上涨，我们都必须要有连续的大量的流入。如果说我们的流入量呢，它被暂停终止，或者说消失了，那我认为我们这一段它就会需要更长时间的调整而且呢，如果我们观察到前面的行情，你可以发现ETF 流入，我们去观察判断它行情，其实也都是非常棒的数据。你可以看到，我们当时在3月多要结束行情的时候呢，它其实流入量也是先减少，然后我们的行情才慢慢结束当我们的流入量开始减少的时候，当时还是在7万多左右，它还是在行情的算蛮高位的附近的。
那么要观察一下我们后面几天它的流入量有没有像我们前面几天这么大哦。像我们在上涨的过程呢，我们的流入量啊，它都是蛮夸张的，它都是6亿、7亿、8亿，甚至到10几亿的都有。我们要恢复这样子的流入量，不然我们就没办法再继续开启多头。如果你对这些交易机会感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送你$500的仓位，这非常优惠。而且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送你$1000的仓位，你可以领比特币、以太坊$500的仓位，你又可以领山寨币再$500的仓位，所以这真的非常优惠。好，那我们来观察啊，赵少鹏在昨天呢说了一句话，我认为这句话是发人深省啊。他说他不反对迷因币，可是这些迷因币啊，已经有越来越奇怪的状况了。他认为呢，我们应该要建造更多应用在这些区块链上面，或者说透过区块链建造更多的应用。我认为这句话是发人深省的。他会说这句话就代表呢，迷因币比起一些它真正可以提供贡献、真正可以产生一些价值的区块链的项目呢，要来的更受关注，而且上涨的幅度呢也要来的更夸张。不过我们就必须讨论一个现象，或者说我们挑选山寨币、判断山寨币的方式。这些迷因币它为什么可以受到这么大的关注，然后它可以上涨这么多，甚至它可以排在我们加密货币的市值排行榜的前几名？我们可以讨论一下这个现象。你可以看到呢，在加密货币的市值排行榜上面呢，狗狗币它居然排在第7。尤其如果我们去掉这种 USDT 的话，那狗狗币它可以说是名列前茅。而且我们在不远处呢，我们也可以发现Shiba Inu，像这种迷因币啊，它是完全没有任何的基本面的，也完全没有任何的实用价值，一点点都没有，就是完全是零。它可以有价值，就完全只是因为它的名气而已。像比如说Shiba在市值第13啊，你想想看啊，然后第7名的狗狗币，它是完全没有任何实用的价值的。可你要想哦，为什么它没有实用的价值，它依然可以在排行榜上面，而且它的涨幅是要干掉绝大多数的山寨币的哦。你可以看一下狗狗币的涨幅，绝大多数的币种从底部到现在的价位呢，都没有狗狗币来的多。那我们可以研究一下啊，如果我们今天换另外一种标的，也就是公司，然后股票的话，你可以发现在表单上面，它但凡涨得很好的、市值很大的公司，它绝对都是赚钱的公司。因为衡量一家公司最重要的方式就是衡量它赚不赚钱。它要不是现在很赚钱，要不就是未来它非常有可能很赚钱。你可以观察到如果我们观察公司的市值排行榜的话，像比如说苹果我现在这台电脑就是苹果的，然后 NVIDIA， 我的 Windows 电脑用的就是 NVIDIA 的显卡，Microsoft， 大家不可能没有用过 Windows 系统吧？ Amazon， 大家不可能没有网购过吧？ Google， 像我们现在用的 YouTube， 它就在 Google 旗下。然后沙烏地阿美，大家不可能没有做过汽车的，没有做过油车吧？不可能没有加过油吧？不可能吧？然后 Facebook， 我相信大家不可能没有滑，今天不可能没有滑 Facebook， 不可能没有滑 IG， 不可能没有滑 Threads。所以这些公司它可以名列前茅，它可以股价可以上涨这么多，表现的稳定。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它赚钱。那我们不可能在图表上面呢，在排行榜上面出现一家它不赚钱的公司，不可能的，绝对不可能。我们不可能有一家公司它很有名气，可是它不赚钱，但它却出现在排行榜上面。比如说有一家公司，它都是由明星组成的要不然就是帅哥美女，大家都很有名气，然后这间公司很有名，它有没有可能在排行榜上面呢？绝对不可能，因为公司重要的是赚不赚钱的，而不是名气。名气不是关键的，它要不就是现在赚钱，要不就是未来有可能很赚钱。可是我们却在排行榜上面在加密货币的排行榜上面，我们却可以找到一些它完全没有任何应用价值、完全没有任何基本面的币，比如说狗狗币跟Shiba。那可见在币圈当中，你要有很大的市值，你要有很不错的涨幅，其实跟基本面、跟它的应用呢关系就不大。我相信大家加入加密货币市场，也不是来做这些加密货币在这些区块链上面的应用的，大家就是希望它涨。尤其呢，我们还可以有另外一个
切入的观点啊，像这些市值啊，他们的单位可都是美元啊，非常可怕啊。像狗狗币啊，它居然有500-600亿美金的市值啊，我们可以去换算看看哦。如果你拿500-600亿美金的市值，你去找相应的公司的话，它的获利能力是非常夸张的。可是狗狗币它的获利能力是零啊，它所产生的价值，它并没有产生价值啊。那你更不用说其他的币种，其他的币种呢，它一样也有很不错的市值。可是即使它真的有产生一些价值，但这些价值它可能做的是几百万美金甚至几十万美金的这种生意，这种价值是完全匹配不上这个币它所有的市值的。我相信从中切入点更可以解释这个问题。那我们该如何去挑选山寨币呢？其实我认为我目前也没有找到非常非常适合的方法。所谓挑选出正确的山寨币，就是这个山寨币它长得比其他币种都要更好，至少在相同市值、类似市值的币种之下，它要长得比其他币种更好。第二个就是它的上涨呢是要容易被掌握的，毕竟我们接下来也要慢慢的进入山寨季。我目前还没有找到非常好的方法，但是如果以技术上的话 ，Solana 绝对是要表现的最好的。我认为，与其去掌握不稳定的山寨币，在币圈最重要的其实是掌握很稳健，而且它可以很好的为你创造获利的比特币的涨幅，把比特币的涨幅给牢牢的把握下来，还有以太币的涨幅把握下来，我认为才是在币圈它可以稳健获利、稳定获利的关键。非常感谢各位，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